这个车主大概已经接近70岁了，注意看一下，这台是吉安特，这台车大概有30年，对，将近有30年的历史。那上次来，客人的轮框整个已经受损得很严重，那客人曾经有一度想要换车，但是我帮他轮框拆下来之后，我发现他的轮框竟然是白铁做的，不锈钢哦，不锈钢白铁做的。那我还是建议客人就真的修一修，继续骑。那这次客人进场要干嘛？他想要换菜篮，菜篮破掉了，来这里，后轮胎已经磨平了。为什么要再修这台车？因为第一点，以前的材质比较耐用，而且客人只有代步需求。第二点，30年的回忆真的是用再多钱都买不到。一台脚踏车能陪着一个人30年，真的是很不容易的一件事情。